今天我要带大家去一家火锅店，我们一起去吃火锅。你好，一个人。可以，里面坐。我坐这里可以吗？可以。吃火锅第一步，选择锅底，可以选择一个锅底，或者选择2个或者多个拼到一起。锅底的话，再稍微选一下，看看怎么拼。锅底的话，我要一个那个清油的，然后要一个番茄的吧。清油和番茄拼是吧？好的。如果你不吃肉的话，你可以选择番茄锅或者是菌锅，里面是蘑菇之类的。另外，如果你不吃辣的话，一定要注意，要选择不辣的锅底。下一步，扫码点餐。在中国，大部分饭店里面，或者咖啡店、奶茶店，都是可以通过2维码扫码点餐。所以，如果你在中国生活或者来中国旅行，我建议你提前下载一个 APP， 提前下载一个软件叫微信，也就是 WeChat。这些是肉。吃火锅比较常见的有羊肉、牛肉，这是最常见的肉类。这些呢是一些内脏，在中国的四川省，比如成都和重庆，那里的火锅店里面会有很多内脏之类的东西。这些呢是一些豆制品，就是用黄豆做的食物，比如豆皮，然后还有豆腐。这里呢是一些蔬菜。这些是我点的菜：半份茼蒿，半份冬瓜，半份牛肉丸，1份粉四川条粉，半份冻豆腐，半份油豆皮。好的，现在我们可以下单，现在下单就可以了。下一步，选调味料。在中国不同的地方，大家喜欢的调味料是不一样的。比如在中国的北方，北方人比较喜欢吃芝麻酱口味的调味料，就是里面最重要的是要有芝麻酱。然后如果你去四川，那里的人比较喜欢吃油碟，他们选的调味料里面最重要的是要有香油，也就是芝麻油，还有蒜泥，也就是蒜。然后你把这些调味料搅拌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我选的锅底，左边是番茄锅底，右边是清油香辣锅底。等到这个锅底里面的汤开锅了，等到水特别热了，就可以往里面下菜了。然后下菜的顺序一般是先把那些不容易熟的，比如这里面的粉，
还有牛肉丸，还有冻豆腐，它们需要花很长的时间才能熟，所以我会先把它们放进去。这里有一个开关，可以用它来调节火候，可以把火变得更大，大火，也可以把火调小，这里可以调节火候。等到这里面的东西你觉得差不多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它夹出来，放到你的碗里，然后蘸一下就可以吃了。但是小心，因为很烫，所以一定要小心。不同的食物需要的时间不一样，比如蔬菜的话，1分钟或者2分钟就可以拿出来吃了。然后如果是豆腐，比如冻豆腐，需要的时间更久一点，比如3分钟或者5分钟。如果是肉卷，牛肉、羊肉卷的话，其实很快，30秒钟就差不多了，或者1分钟。在中国，一般情况下，大家会是和朋友或者和自己的家人几个人一起去吃火锅。但是我觉得在中国的话，去饭店吃饭是比较随意的。如果你是一个人，比如我经常一个人去饭店吃饭。比如这次我一个人去吃火锅，其实是没有问题的，没有那么多人在乎，或者没有那么多人在意你是一个人吃饭，还是和朋友或者家人一起吃饭。所以如果你来中国旅行，如果你是一个人，一定不要害怕，你可以勇敢的去尝一下当地的火锅。